特别注意了，真的要迎来究极大降温了。今天长沙市区最高温度可以达到34度以上，然而明天整个湖南即将迎来蹦极一般的气温垮塌，在长沙能坚强活下来真的不容易啊！这次降温的关键词：暴降20度、冰雹和10级大风。湖南的这些地区要特别注意了。根据西安晨报的报道，这次降温的时间主要是在27到28号，整个湖南都会受到影响。先看湖南地区再看长沙。省气象台预计27号起，全省自北向南有一次寒潮大风天气过程，并伴有雷暴大风等强对流天气，局地阵风9到11级，过程最高降温幅度可达20度以上。那这2天都在穿短袖，真的是紧急撤回了一个夏天啊！27号，湖南全省多云转阴天，有阵雨或者雷阵雨，湘东部分地区中雨。要注意的地区包括株洲，包括市区、茶陵、醴陵、攸县；衡阳包括耒阳；郴州的安仁、桂东、汝城、永兴都将会迎来大到暴雨，局地阵风9到11级。28号，湘南局地中雨，局地阵风9到10级。湘南最高气温14到17度，其他地区11到14度，各地最低气温7到10度。再来看长沙，27到28号，长沙平均气温降幅在16度到20度，最低气温将降至8度左右。要特别注意的是，27号下午到夜间有8到10级大风、局地冰雹等强对流天气。27号，长沙多云转阵雨或者雷阵雨；28号，长沙阴天有阵雨或者雷阵雨；29号，长沙阴天有小雨。未来几天都一直会下雨，未来长沙的天气也一直有雨伴随了。一天的时间湖南满30减20，网友们神吐槽：今天短袖冰激凌，明天就要裹着棉被涮火锅了。你的羽绒服不会已经洗了吧？也难怪湖南人一开口就是沁甜的，因为高中地理都说了，昼夜温差大，有利于糖分积累。那这次降温剧烈老人小孩一定要特别注意了，口罩的备起来，小孩洋葱式的穿法穿起来。不过作为资深湖南人，网友早就已经总结出了湖南人自己的经验不管天气怎么变化，一定要到5月份才收冬被，10月底才收夏装关注你记者，更多气象信息随时为您带来。